回到大家最关心的问题，公司能一次性扣你2个月的绩效吗？这得分2种情况。情况一，因为业绩不达标。如果单纯的绩效考核不合格，公司是按比例扣减的。比如说约定好，分数低于80分打9折，低于70分打8折。要注意的是，哪怕你业绩再差，公司也必须按最低工资发放。情况二，因为你给公司造成了损失。如果你是因为失职，比如说损坏设备、泄露机密，给公司造成了经济损失，公司要你赔偿，这里有一条著名的20%红线。依据《工资支付暂行规定》第16条，因劳动者本人原因给单位造成经济损失的，单位可以要求赔偿，但是每月扣除的部分不得超过你当月工资的20%。若扣除后的剩余工资部分低于当地最低工资标准，则按最低工资标准支付。我是黄律师，更多问题欢迎咨询。点赞关注哦。